我这本书是讲什么，听一听回去就不必再看书了，是不是？一上台幽默开场，让底下笑声不断。美国骨科医师林元清新书发表，光是书名《白云渡山》就有一段故事。山高气傲白云飞，那我写这本书真正心里的用意是希望说，看到了有时候会有希望，有时候会有失望，希望年轻的学子能够把握白云千变万化的机缘，把握你的机缘，勇往向前。这本虽然是林医师的自传，但它本身也是一个人生的一个缩影啊，怎么叫浪漫，怎么叫友情，怎么叫慈悲啊，都可以在这本书见证到。年轻时远赴他乡，把在异地受到的不公平待遇化为成功路上的垫脚石，一次喜马拉雅之旅更让他血液里助人的因子就此展开。左眼肿的像泡泡一样，都脓都流出来了。一个月下来的时候，这个女孩子眼睛就完全可以看见了。我那时候想到，是我一个举手之劳，就可以帮助这个人有视力的恢复。我觉得说我应该做更多。多年来跟着慈济志工，从偏乡义诊到国际赈灾，热血侠义林元清的故事未完待续。我当时希望说，所有的年轻人都像上人号召我们一样的走出来，伸出手来，做别人生命中的贵人。台视新闻周晨、寻豪台北报道。今年福袋。